所以我不是佳琪阿姨来了。结果哥哥很帅，我们一起来拍照哦。那怎么了？好。好像我这里。来，是，让我们到舞台中间，好 ，OK。那么其实友宁现在已经找到他的温暖的家了，我们也谢谢唐爸唐妈的爱心。对，对，方便大家拍一下。好的，你看一下，怎么样的？好，看一下镜头，友宁看一下镜头笑一笑哈。那我相信，其实有我们的爱心大使佑胜，还有我们的寄养保姆佳琪的示范，然后也会号召更多朋友来响应这一次的爱心募集行动哦。啊，一起比赛！哇，我们永宁小妹妹还会经济独立，其实她 pose 很多哎。飞鸿，好，再吵 ，OK。好，谢谢。不要受伤哦。谢谢可爱的永宁，蹦蹦跳跳的。我也谢谢爱心收养家庭唐爸唐妈，谢谢你们。那边直播啊，或是会不会觉得蕾蕾像人气已经高过你？哇塞，蕾蕾现在是这样啊，到每个地方大家都说嘿嘿好可爱，然后爸爸就在后面抱着他，跟一个那个脚架差不多样子。对，但我觉得很好，我觉得大家对小孩的关心，我相信可以爱屋及乌的去让更多出养的孩子都可以受到照顾。嗯，好。